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方竹时间，我是方竹。今天要和大家聊一聊纽西兰还有未来吗？坦白地说，对于一个在纽西兰已经生活了20多年的老移民来说，这是一个挺沉重的话题，心态也挺复杂的。纽西兰还是美得令人陶醉，人还是那群淳朴善良的人，可周围的熟人、朋友，还有成群结队的年轻人，却都在陆续的离开这里。一份来自纽西兰统计局的数据支持了我们许多人最近所经历的，那就是新西兰人外流是真实的。截至2025年3月的一年里，有7万名纽西兰公民离开，另外有53200名非新西兰公民也告别了这长白云之地。一年总共有123300人离境，创下了历史的新高。也就是说，在过去一年里，纽西兰平均每月都有1万人离开。纽西兰怎么了？有人说他病了。看看每天的新闻、移民数据、房价报告、医疗系统评估、社会治安，你可能会惊讶地发现，这个曾经被称为人间最后的乌托邦的国家，似乎正在滑向一个难以回头的临界点。2024年年末，纽西兰 GDP 增长0.7%，看起来是摆脱技术性衰退了，但生产率增长几乎停滞。为什么？主要是因为靠出口农业恢复和旅游业回暖拉了一把，而制造业和科技业仍然处于低迷状态。根据财政部2025年的预算预测，未来3年的生产力增长率预计仅为0.2%。你可以想象，一个国家的经济在增长，但人均效率没有提高，这意味着长期缺乏内生产动力，而贸易出口则由于对单一市场的过度依赖，也将繁荣不再。很多小企业在高通胀、高利率的夹缝中苦苦生存，债务负担沉重，利润被压缩，频频倒闭。看看皇后街和 Newmarket 空置待租的店铺就知道了。而大型企业则在思考是否脱纽，把制造基地和人才外包到澳洲或亚洲。奥克兰商界在年初的口号是挺过2025，一看数据，内心真是一片冰凉。事实上，纽西兰的经济问题很多是从疫情开始恶化的。疫情期间，时任纽西兰简森达政府采取了全球最激进的封国加撒钱模式。简森达总理亲切温和，被誉为新一代的政治明星。他带领的政府大规模撒钱救市，企业补助、失业补贴、学生贷款减免、租金援助，看起来非常有人情味儿。但后来的故事我们都知道了，这种好人事治理埋下了深深的后遗症。这些短期措施确实一时缓解了恐慌，但代价也是逐渐显现。货币超发推高通胀，日用品价格在短短3年内普遍上涨了20%以上。2020年房价年增长率达到17.01%，而2021年更高达27.23%，年轻人彻底被挡在了住房之外。其次是政府财政失衡，政府债务一度膨胀到 GDP 的近50%。疫情前，纽西兰政府财政非常健康，是全球少数零净债务国家之一。在疫情后，财政赤字成了常态，国家储备也消耗殆尽，也就是这个国家的家底儿没了，救急的钱也没了。更严重的是，这种撒钱模式培养了一种依赖感，有部分群体认为国家理应兜底一切。想一想，一个国家如果治理逻辑变成了谁喊得大声，谁拿得多，那它离制度崩坏就不远了。再来看看纽西兰统计局最新发布的数据，2025年第一季食品价格年增长率达到7.8%，其中果蔬类和乳制品涨幅最大。除了食物，水电气费也没有放过，电价在过去一年涨了12.3%，地税上涨，房屋保险翻倍，连原本可以撑住基本生活的最低工资也显得力不从心。这种感觉就像踩在一块正在升温的地板上，不至于立刻被烫伤，但你知道自己已经无法站立太久。
最让人无望的一点是，纽西兰的人才和青年人在成群结队的离开。刚刚我们说过，2024年有超过12万人离开纽西兰，创了历史新高。年龄主要集中在25到39岁之间。他们不光是出去打工度假，而是不想回来了，因为在这里买不起房，租金年年上涨，大学教育贵，但毕业找不到对口工作。前不久，一个朋友告诉我，他女儿澳大毕业后，在这儿3个月都没找到工资，在悉尼1周就找到了。再有，创业门槛高，投资者缺位，社会不鼓励冒险。留在纽西兰的年轻人则普遍感到升职无望，生活无力，社会低回报。一个连年轻人都留不住的国家，未来会怎样？答案或许残酷，但值得正视。年轻人代表的不只是数字上的劳动力，而是国家创新力的源头，税收与养老金系统的支撑，生育率的基础，社会文化活力的载体。当一个国家越来越留不住年轻人，就等于把未来的灯一盏盏的熄掉。有关医疗是每一个人都避不开的话题，不管你有钱还是没钱，因为都要等。医疗原本一直是纽西兰人最自豪的福利制度之一，全民免费，资源平均，看病不靠钱包。但如今这套系统正在陷入濒临崩溃的边缘。最大的问题就是人手极度短缺，许多公立医院已经陷入了护士荒，一线医护人员每周超时工作，精疲力尽，导致离职潮越演越烈。你知道吗？在一些地区级医院，夜班只有一个实习医生负责整个急诊室，有多少误诊治疗不及时，让病人陷于危难。根据新西兰先驱报报道，2025年年初，全国有超过14万人在等待非紧急手术，而其中有3万人等待的时间已经超过了4个月。公立医院的平均急诊等待时间超过6个小时，手术排队则动辄6个月以上。不少重症患者因为等待时间太长，病情恶化，甚至出现转诊到澳洲求医的极端情况。医护人员短缺，护士工会频繁罢工，医生离职率创历史新高，甚至有医院连基本科室都排不满人。问题是，纽西兰的工资已经留不住高质量的医疗人才，很多优秀的医生护士都跳槽去了澳大利亚，薪资更高，系统更成熟。一份来自健康新西兰的报告显示，2025年公立医院的离职率达到了历史高点，约17%的医护人员在1年内选择离开，主要原因是工作强度高，薪资增长停滞，职业倦怠感重，而留下来的是一个缺人加过劳加低效加民怨的恶性循环。政府想外包手术给私立医院解决等待的问题，但这是治标不治本，因为真正的问题在于公共系统的投资长期不足，而高层换届、政策摇摆，让医疗改革像个不停跳票的工程。我们再来说治安问题。曾几何时，纽西兰被联合国评为全球最安全的国家之一，许多移民就是冲着这一点。孩子可以自由奔跑，晚上散步不用担心，警察不带枪也没关系。但这几年情况在变化，甚至让人变得难以接受。奥克兰和基督城的街头，越来越多的店铺在夜晚关门时不再拉下帘子，而是装上铁板。这在过去完全是难以想象的画面。为什么？因为快闪抢劫变成了一种潮流犯罪。在2023年，仅奥克兰一地就发生了超过400起类似案件，商家苦不堪言，只能自掏腰包装钢板加保安。与此同时，毒品问题也在蔓延。截至2025年，纽西兰的毒品问题日益严重，尤其是冰毒的使用量创下了历史新高。2024年，54%的冰毒使用者报告每周至少使用1次，高于前一年的44%。这加速了犯罪率的上升，社区感到崩溃。
更令人担忧的是，警力配置已经明显跟不上现实。纽西兰警察总数在过去5年基本持平，但人口增长、案件数量和复杂性大幅上升，结果就是警察疲于应付，案子拖延，民众抱怨。曾经那个不设围墙、邻里守望的安全国度，正被一种无形的不安与无助侵蚀着。这已经不是治安退步这么简单，而是一种社会信任断裂的体现。还有族群撕裂等敏感议题，着实让谁属于这个国家的共识在慢慢松动。这些都是一言难尽的打击这个国家未来的话题。现在的政府确实正在努力改变财政赤字，提升效率，但走的却是一条紧缩的路线。在大方向上，政府强调减少监管、放松开发、鼓励矿业，这听起来像是回到了上世纪的经济思维。对于一个渴望绿色、创新、包容的现代国家来说，这样的信号未免有些让人失望。那么，纽西兰还有未来吗？答案真的不确定。虽然我们都希望纽西兰更好，但是单靠一片蓝天、几篇国际好评是撑不起一个国家的未来的。这里是方竹时间，我是方竹。如果您对今天的话题有任何想法，或者是有故事要分享，请在留言区告诉我们。如果您喜欢方竹的节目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，还有打开小铃铛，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方竹的最新内容。方竹祝您好运好心情，我们下次节目见。